在台积电出现之前，是它孕育出了电晶体，还让半导体产业成功茁壮。它至今仍是科技重镇，它就是矽谷。那个为世界带来电晶体、改变世界的科学家威廉·肖克利，就是让矽产业在此扎根的人物。不仅开创了晶片时代，还影响了包括摩尔定律提出者高登·摩尔在内的多位重要科学家与企业家。然而，矽谷之主肖克利竟也被后人称为矽谷之耻。矽谷的崛起过程可以说就是肖克利与他的门徒们经历背叛、竞争，用邪与矽所打造出来的。为什么半导体产业会从矽谷开始成为改变世界的重要科技？这其中发生了哪些故事呢？1947年，世界上第一颗电晶体在贝尔实验室中诞生，人类终于准备进入半导体时代。但上一集我们提到，贝尔实验室中的第一颗点接触电晶体，就像是实验室中刚拼凑出勉强能运作的雏形，体积庞大，机械结构又脆弱，怎么看都没办法把大量的点接触电晶体同时放进电脑中。而电晶体之父肖克利提出了简单稳定的架构——双极性电晶体 （BJT）。这个电晶体有着三明治结构，两块 N 型半导体在两侧 ，P 型半导体被夹在中间。对应三极体的三个电极，中间的 P 型半导体是基极，两旁的 N 型半导体则作为射极与极极。这个三明治结构单纯，制作呢也比点接触式简单。而且三明治的结构创造出了另一种可能性 ：N 型半导体因为掺了五族元素，会带有许多电子 ；P 型半导体呢，因为掺了三族元素，因此会有许多电动。但 P 型半导体被夹在中间，所以两边 N 型半导体的电子都会向中间流去，与 P 型半导体的电动结合。这人与人要是不合，但电子与电动结合不完全，这是好事啊。因为上集我们提过，电子和电动的存在，就是因为掺杂元素与旁边的矽原子价电子数目对不上，才让原本是绝缘体的矽产生了可以活动的电子与电动，产生导电性。一旦电子找上电动，两个人手牵手形成稳定配对，反而又回到安定不易导电的状态，会在 PN 接面形成一块不易导电的空乏区。空乏区的存在会阻止两边更远的电子电动结合，因此最终这个载子流动行为会停止，自然就不会有电流持续产生了。这时基极，也就是中间 P 型半导体的位置，就是掌握整个电流开关的关键。基极会从这薄薄一层的 P 型半导体施加正电压，电动则顺着加大电场的方向朝射极流去。这个突然加入的电压可以顺利在射极与基极间的 PN 界面打开电子通道，大量的电子会开始涌入基极所在的 P 型半导体。但这层 P 型半导体的厚度非常薄，因此更多的电子在进入基极时并不会停下脚步，而是径直的朝向极极移动。最后，大部分的电子都会到达极极而不是基极，达到电讯号放大的效果。简单来说，这就像是一个大房间内卡满了人，有两扇最大可以同时容纳多人通行的前门与后门在两侧。房间的侧面呢，还有一个工作人员专用的小门。虽然这个小门还是能让人进出，但是它最主要的作用就是让工作人员可以出来管制秩序，疏通人流。只要人流成功疏通了，那么最大的进出口还是在前门跟后门，而不是这个工作人员的出口。再以先前提到的真空管来做比较的话，基极就是对应中间的杂极，阴极和阳极则对应射极与极极。这个构造相对简单，但改变基极的厚度与三块半导体的掺杂浓度也会大大影响结果。例如，一般来说，基极的厚度必须远小于电子的扩散长度，让电子能轻易跨过基极到达极极。射极呢，则需要有最高的掺杂浓度，好像更多的电子推向基极与极极。肖克利发展的这种电晶体，相对于点接触电晶体，被称为接面型电晶体，拥有更大的 PN 界面，因此制作上较简单。电晶体也较坚固，耐得起机械运作的晃动与撞击。但 BJT 的诞生终究只是开幕表演，尽管是一个极其华丽且重要的开幕表演。很快的，不习惯在别人底下做事的肖克利终于离开贝尔实验室，准备向世界证明他能在世界掀起波澜。而矽谷也将因为肖克利创业的这个决定而诞生。矽谷为什么叫矽谷呢？其实矽谷，并不是该地的正式名称，一切的开头，都要追溯到1951年史丹佛研究园区的建立。
当时史丹佛大学的校长、独具慧眼的弗雷德里克·特曼决定在学校的附近建立史丹佛工业园区。这是第一次有大学成立工业园区，也是世界上第一个以科技为主轴的工业园区。特曼的贡献绝对功不可没。在肖克利来到这个园区以前，特曼就已拿出相当于现在$10,000的资本，鼓励他的两个学生在自家车库创业。这两个学生名为威廉·惠利特与大卫·普克德，他们取各自名字的第一个字，创了一间公司，就叫做惠普。而这个车库作为矽谷发源地，同时也作为矽谷车库创业的精神象征，现在已经被美国列入国家史迹名录。1956年，特曼与肖克利多次见面，终于说服肖克利将他的新公司设立在史丹佛研究园区，也让矽产业在此生根发芽。新公司的名字就叫做肖克利半导体实验室。但当时可不如现在有那么多企业与大学科系在研究半导体。肖克利花了不少功夫才凑齐第一批员工，其中则包含了未来将被肖克利称为八叛徒的八人，高登摩尔就是其中一人。随着身份从主管变为老板，肖克利他乖戾、固执、蛮横的特性更加彰显，逐渐压得员工们喘不过气。接下来的波折是曲折复杂，不是拍个5季62集就能完成的。想要体验原汁原味剧情的，可以去看这本《肖克利与八叛徒》，帮你看完一定满意。我们举几个这本书里面提到的案例来跟你分享。首先，这群理应是世界上最聪明的精英，入职前竟然还被迫要做智力与性向测验，工作做不好会被飙骂。哎，博士是不是白读的？这些都还算小事，可能是因为之前曾经被背叛，有了心理阴影。肖克利严控资讯，常常不准员工研究自己规定以外的事物，甚至会命令员工去单独的办公室闭门工作，简直像关紧闭。在大家到达临界点要爆了之前的那段时间，肖克利还常因为怀疑员工逼所有人测谎。事后众人对他的评价都是，肖克利毋庸置疑在研究上属于天才，可惜却不适合管人与管公司。肖克利的经验也让八叛徒这群人在自行创业时深深考量过总经理的人选。肖克利半导体实验室才在史丹佛研究园区落脚不到2年。1957年，八叛徒就带着从肖克利身上学到的众多半导体知识离职，并创了另一间公司快捷半导体。快捷半导体很快步入轨道，尤其在商业化生产基体电路这块拔得头筹，与当时最大的对手德州仪器有来有回。就在此时，超越 BJT 最最最重要的电晶体终于被发明出来了。这个在肖克利前东家贝尔实验室诞生的电晶体与 BJT 截然不同，重要性却超越 BJT， 成为现今生产数量最多、投入最多资源研究的电晶体。它就是金属氧化物半导体场效电晶体 MOSFET。 这 MOSFET 是什么呢？它其实与 BJT 长得很像，也是两侧是同型的半导体，中间通道则对应另一种半导体，例如 N 型就对应 P 型。但是控制开关的逻辑很简单，透过基板上方的闸极施加电场，直接将电子塞入 P 型半导体。当 P 型转为 N 型，那么当所有人都是 N 型半导体，电子就能畅行无阻。这种透过外加电场制作出载子通道的电晶体就称为场效电晶体。其实类似的概念肖克利早就想到了，但却迟迟未能做出成品。最主要的原因是 P 型半导体在获得电子后往往就变成空乏区而不是 N 型通道，导致通过的电流微乎其微。贝尔实验室这次最大的改良就是在上方加了一层二氧化矽。这层二氧化矽不仅能隔绝电极的金属，因为氧化物本身就是一个价电子极其稳固的结构，不会平白无故吸收别人的电子。电场能穿透氧化层，在下方形成稳定的 N 型通道。当然，这边只是简化后的介绍，实际上这牵涉到金属、绝缘体、半导体等不同材料间量子力学中电子的能阶与能带变化。这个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说。MOSFET 超越 BJT 成为主流电晶体的最大原因，在于二氧化矽这层氧化物的出现。因为它是绝缘体，因此能阻挡电流流入。当我们施加电压时，实际上只有电场进入了电晶体，并没有电流穿过。因为控制阀没有电流，功耗也能明显降低。再者，绝缘层的出现代表我们多了一种方法可以改良控制阀，让电晶体的大小得以缩小。因为构造与功能与 BJT 不尽相同，因此三个电极的称呼也不太一样。用来控制的称为闸极，
输入与输出则是原极与极极。MOSFET 低功耗，适合快速开关的特性，非常适合用在处理器、记忆体这些数位电路上。但是 BJT 也并没有就此被踢下擂台，而是转换到属于它自己的跑道。BJT 在特定区段内可以线性放大的特性，让它在放大器等类比电路中占有重要地位，这确实是 MOSFET 无法取代的。至此 BJT、MOSFET 两大电晶体支柱都已经就位，半导体产业准备迎来飞快的成长，八半图也陆续从快捷半导体出走，各自设立新公司，在矽谷各地种下更多种子。也想问问大家，你觉得矽谷的成功应该要归功于谁呢？你是觉得当然要归功于史丹佛校长特曼啦，他独具慧眼的投资与科学园区的规划，让整个产业都加速了，还是觉得必须得是肖克利呢？毕竟半导体众多天才的想法以及八叛徒的出现都得归功于他，还是觉得这功劳应该给归功于全力以赴延续摩尔定律的台湾人吧？最后，随着全世界都受到电晶体的重要性，世界的晶片战争也准备开打，到底有谁成功取得先机？台积电又是如何异军突起，成为世界上最重要的企业之一？请别错过下集内容哦！记得持续锁定我们的节目，我们下集再见。